国会又向改革美国医疗保健系统迈进了一步。参议院卫生委员会在国会率先通过了一项改革方案。对于来自康涅狄格州的民主党参议员多德来说，方案的通过是他的胜利。由于我们所做的工作，这项方案将会扩大医疗保健的覆盖面，它将减少个人的医保费用，而且能够改善美国的医疗保健质量。耗资6000亿美元，这项可负担医疗选择法案将要求大多数企业和雇主为自己的员工提供医疗保险。来自怀俄明州的共和党参议员恩兹警告说，这是一个出于党派利益的法案，将会给美国带来危害，而不是利益。这将是美国前所未有的一项最自由派的法案，它将会对美国造成不可挽回的危害。在此之前，国会众议院推出了自己医疗改革的方案，两项方案都要求所有的美国人购买医疗保险，并且向负担不起医疗保险费用的人提供补贴。两项方案都将设立一个政府保险项目，来与私营保险公司竞争。保险公司不能因为某人已经有的健康问题而拒绝担保。伊克曼是糖尿病人，负担医疗保险费用也很吃力。我必须承认，我不仅承担不起，而且我根本不知道自己第二天还能不能得到所需要的药。医改方案的批评者所担心的是政府如何支付一个新的医疗保健体系的费用。众议院的版本可能要花费大约10000亿美元。众议院的方案建议对年收入超过35万美元的人额外征收5.4%的税，用于支付这笔费用。包括密苏里州众议员布朗特在内的许多共和党人强烈反对这一措施。我们所看到的法案毫无疑问会减少就业机会，限制医疗保险的覆盖面，将会提高税收，而且使政府接管医疗保健系统。与此同时，奥巴马总统一直在敦促国会尽快通过医改方案。这一进展使我们充满希望，但是不能使我们满足，而是要求参众两院有紧迫性，在8月份国会休会之前完成医疗改革的重大工作。共和党人批评民主党人在国会推动方案通过是草率行事。肯塔基州参议员麦克奈尔说，在我们还没有来得及阅读细节之前，现在就急于在医疗保健上花钱了。不过国会民主党人正努力通过一个统一的医改方案，让奥巴马总统能够在10月份签署成为法律。美国之音电视报道。